其实还有一个泰坦还在吗？泰坦还在，塔姆泰坦，但是这种都猫咪我觉得可以哦，幽冥还好一点。为什么呢？就是猫咪它选什么其实都不好打，倒不如就选一个，哎，我发起来会让你很头疼的一个辅助。对的，主要选软辅有个好处，面对寒冰可以出一个干锅，嗯，干锅用的好就是相当于给四个队友出了水银了，有道理，对了吧？自己也有加成的收益嘛。是中期只要猫咪有干锅之后，艾希的开团包括锤石的开团就没有那么好实施起来了。对的，弹幕的老哥现在就可以计算一下干锅的价格和五个水银相比是多少钱。就真的你干锅使用的熟练的话，甚至可以给自己减。艾希的箭射到你脸上0.2秒左右的时候，干锅给自己用是可以解掉的。是的，很考验自己的一个手速，很考验反应 卡时间的那种，对的，手感。两边阵容已经选定就位了，这一盘 WE 是选了一个全线主动进攻的阵容，而红色方的话 OMG 选的是三线有一点偏发育，然后打到后期去打团的阵容。是的，这阵容其实面对 WE 的前期进攻真的挺难打的。怎么说呢，就这么描述吧，选完阵容之后我看腿哥，哎，嘴合不拢了啊，合不拢嘴怎么回事？其实这个阵容吧，我觉得 WE 确实很贴合他们的一个打法，但是同样进攻压力也比较大吧。那既然散黄这边已经评价了 WE 的阵容了，那腿哥你说 OMG 这阵容怎么样？得进去再细评一下。下路的话 EZ 加猫咪确实前期比较被动嘛，很被动。是感觉 OMG 这个前期阵容感觉像纸糊的，没什么太大没有什么战斗力。嗯，这把就是看 W 前期能不能滚起雪球吧。嗯，这很重要。对，因为后期对面有沙皇，有 EZ， 有个猫咪，像 W 这一套阵容的话手又是比较短的，就你艾希想射别人沙皇也能戳到你。但比上把优化一点的是他的进攻手段更多了，就这把下路对线能打得过了。是，然后色提包括塞拉斯也能偷，对吧？对的，有多方开团。好，这一场是雾蒙蒙的峡谷，第一条也是刷了火龙，怀味十足。来到我们的今天第四场比赛 ，WE 对阵 OMG。艾希直接萃取出门，哇，这突出一个就对线感觉没压力，老理财大师了，终极理财，终极理财。我第一次见 AD 出门萃取的。最近女警火的原因在排位里也是因为就对线绝对优势的话也可以出萃取，就对面下路组合没有太大压力的话就可以直接萃取，对，成型更快。我昨天也刚算了一下，成型很快，就是对方出多兰剑，然后我真不出多兰剑出萃取的话，我可以多赚你500多块，400-500块钱，然后用来核心和就是和神装嘛。是，主要萃取打满之后卖了不心疼。对，你多兰剑出了心很痛，卖了。对，卖了也是亏的，一上一下相差400-500块钱。而这一场在符文的选择上 ，Missing 还是选择带了余震，因为在对幽冥加上 EZ 的时候，很多的锤石是会直接带一个守护者的，嗯，来增加自己对线的一个消耗舒服，对，举盾防止你的消耗。哎，带余震的话还是打遭遇战的时候猛一些。嗯，哎，骚扰这边很危险，感觉可能死了呀。怎么说 ？W 好像是被打断了的，走远了，可能死了，可能死了。哦，哎呦，一血直接有了，是被点出来了。哇，不到两分钟直接拿一血了，有个技能的呀。GK 艾瑞克这边很危险，小开闪现啊。这里骚扰不小心了呀，确实被控制到之后他直接闪现扫过来一发万箭齐发，对线两个人都打出了对线的双杀。这不仅是在补兵还在补人头啊，这一开始预料到下路很弱，但是没想到这一级没稳住，对，没稳住，给到大 V 机会了。Missing 这里机会抓得好呀。嗯，哎，这波伤来了，艾康加速闪现强舍猎罗拉回来了之后，血量已经很低了，好像艾康才两级，没那么好走了。轰拳直接轰掉，两级的沙皇是没有一技能的，不到三分钟已经拿了仨头了。哇，这一把没想到血性打出来了，别人都是补刀跟着时间走，这是人头跟着时间走，人头跟着时间走。但没关系，我们这把后期还是有保障的。对，但得拖住呀。对，看能不能拖住了。有沙皇的阵容前期不能太烈，这个局势真的很。怎么说呢，前期的资源没有任何悬念的 W 可以拿下来，特别是前期还拿到了优势的情况下，是一个视野有扫描的。哦，已经针眼屏蔽掉了这个侦察守卫。嗯，现在锤石都已经动起来了，三分钟动起来了，太恐怖了。
下路对线的优势实在是太大了。嗯，而且是不可逆的。嗯，就六级之后也没有什么能打回来的趋势。哎呦，这里哇！哎、啊，还抢到了一个河道线。这样，这红色方全线伤啊！哎，拉回来。锤石再一勾，直接逼出一个净化，红色方逼了一个 TP 下来，是、啊、悲伤很危险，没有闪现。但上了摩根这里被锤得很难受啊！哇哇，交闪现不舍得交，可能怕闪现跟闪现还得死了，被敲掉了。悲伤这里没有闪现，有点难走掉呢。空拳空一下，好像还走不掉，走不了。被沙兵直接戳死了。那这一波有来有回啊，送回去了。有来有回，确实。火速送回去两个头，第一时间去塔后找波机会。感觉问题不是很大，但是上路鳄鱼刚好去震住这个河道线了，让鳄鱼可以踢下来。对，一个上下路的雪球效应吧。是。但是净化没了，这一波如果说勾到的话，还是很危险，跟你交一技能往后撤。下路 W 双人组对线还是能打过的。嗯，而且艾希这个英雄优势的时候他就不刮痧了。这里艾克斯闪想要出来就来开杠，过来了之后直接拉回来抢手猎卢。再接上蓄意轰拳 ，Teacher 马说的这个人头，这就是悲伤的，这色题 gank 路线就很灵性，是，这就是悲伤的色题吗？嗯，就上把他选男枪的时候，我感觉就可能节奏上不会那么舒服，是，他只要拿到这种带节奏的英雄的话 ，W 整体还是很容易盘活的。这个局面的话，还是 W 前期有明显的优势呀，嗯。有两个萃取宝，理财，然后目前的话，经济有领先了1500。现在下半区的优势比较大。嗯，哎，这波要来音乐，但是伊森就在附近的，但是看到 hacker 了呀，还是直接扫接一个钩子，勾到了你E过来的位置。嗯，先杀掉了一个 EZ， 但是这个巨魔能不能换掉？直接闪现咬了一口，再咬一口，收掉了能两个头。悲伤这里的话，配合替身吧，把 hacker 拿下。艾康来了，五级的。划过来都是艾希过来了之后借沙兵戳掉了悲伤。嗯，最后感觉 W 有点亏，我觉得就他是这优势跟对面这换人头不赚。优势的话三换三 OMG 完全可以接受的，关键是沙皇现在有两颗人头，就是他需要肥的点现在也是有一个比较好发育，稍微有点太拼了吧。哎，不过有一个比较好的点是下路一直打架 EZ 到现在才补了15刀。嗯，确实挺难受的。嗯，但上一波其实 W 有更好的处理方法，就是先把 Hacker 打一打。对，就或者就打你一套 hacker， 然后去把小龙给拿了。对，拿完龙之后再持续给下路压力。但是做了一个最风险最大的一个选择吧，就是想当着对方打野越双人组。嗯，应该也是第一时间没有看到 hacker 吧。而且有点在换人头上面 ，OMG 其实是比较亏的，因为他的人头虽然说有两颗落到沙皇头上，但巨魔吃三颗头，他到后期是一个没啥大用的英雄。是，但这三颗头一吃，中期这个打野刀成型很快。他能扛了呀，对，能扛蛮久的。哎，6分40多秒，小龙现在应该是想要动一下，因为下路优势比较大的，而且中路的话也是把兵线推到了红色方的塔下。火龙还是可以顺势拿下来。这盘 W 是有进攻压力的，要提早的把龙挺牌吧。是，就每一条小龙刷新都要落位，对，逼对面来打。是的，下一条是风龙。那这一场的龙魂不是水龙就是土龙，这两个属性都还不错，对于 W 来说收益都蛮高的。嗯，因为红色方是有一定的 poke 属性，而且他们的伤害是线性的。嗯，土龙和水龙正好是克制这种输出模式的。W 双人组反补中野，直接想直接反这个蓝 buff， 双方的伤弹也没有 TP， 这个蓝感觉我们就必须放了。是因为现在 Eric 的 EZ 没有什么战斗力的，想拼惩戒啊，没拼过，没拼过。下路的巨大优势直接影响到了野区，现在巨魔爆肥的情况之下，野区里面的野怪还是一直在被抢。是，没办法，双人组这对面动起来。一个打野在野区也待不住。嗯，对 ，EZ 这个发育的情况下，20分钟之前感觉没有声音的。是，20分钟后见。对，鳄鱼和艾希的萃取都已经来到了一半的位置，快要离自己的取钱快要更近一步了。先锋这里也只能放了。OMG 这边是选择保一下下路这边视野吧。EZ 前期又是一个水滴，这水滴应该让他在下路。
要一直被压，一直被压，没什么战斗力的。是的，这波看到巨魔在下，那上半区可以直接动这个峡谷先锋了。嗯，我们也是知道 WE 这边打先锋，但是确实不好去争了。是 ，WE 下双组已经 miss 了 ，OMG 也不知道这双组在哪，其实是在打红 buff， 是没有想到。优势的时候就是为所欲为，只能眼睁睁把先锋放掉了。W 这边的一个节奏还蛮好的，这个先锋我觉得最好放下呀，放上路感觉上路塔皮好像没吃多少吧？是，早点解放下路的艾希感觉挺舒服的。放下是最好的，上路一看，哎，塔皮怎么还有四层？兄弟，算了，我溜了。鳄鱼自己玩吧。你自己玩，你有个萃取稳一下心态，对吧？是的，一般出了萃取其实是稳心态的一种手段。嗯，而且他本来补刀上面也有一点领先，这奥恩根本看都不看他一眼。对，就我这边进攻，我哎一看我压不了你，但是我有个萃取，可能有个心理安慰。我就是经济比你好。是。少了奥恩也选择回家，这个位置万豪出来了之后还是从上往下刷，那刷下去的话这个先锋应该没什么问题。嗯，但这个局面 OMG 其实整体来看是可以接受的，毕竟前面三分钟的时候感觉有点难以接受，现在经济一直维持在1000左右。嗯，不过下路这个一塔的话真的很难去守了。是，包括下一条的风龙，两分钟之后的风龙感觉也很难争夺。对，必须放了，如果不放的话可能就直接十分钟的时间，如果下塔掉了的话，你想要去竞争小龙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事。对，除非死抢，或者说是跟你正面五 v 五打，就除非 W 这边自己有一个被抓了。对，有一个兄弟想去 PK 然后先没了。对的，而且那个时间段 EZ 是完全没有战斗力的，这装备万豪来了，下路虽然说巨魔也在附近，但是这一波支援过来其实没有意义的。这一波下路有可能五打五，就真的 OMG 想接的话，有可能五打五。先锋，但我觉得 OMG 接要抢你的核心也没有抢到，艾希的一把寒冰剑，哎呦，命中了，中路的艾康中了中路，但是好像可以推回来的。伤害够不够呢？色球有点远，对，色球有点远。是，海克的大招是直接放掉了。那下路峡谷前锋撞了一头，没有能够把塔撞掉，但是已经是丝血了。这波 EZ 还不走，有点危险的，这个塔必须放了呀。还是放了，很坏，还要让塔把剩下的兵给吃一吃，正常。嗯，细节操作，细节操作，哎，细节。艾希已经来到了人生巅峰，非常有钱。还有更搞心态的，就是我利用塔最后一丝血把兵线反控回来。是，然后你在塔下又不敢待。对，这是我以前就是打的时候都是各种换线局嘛，就一定要做到的一个点。那现在风龙还是40秒，这条风龙的话 W 可以顺势拿下。好，艾希这波在没有爆萃取的情况下回家了，但是已经很有钱了。嗯，破败加上小攻速再加上攻速鞋，然后上路的话鳄鱼这里也是差一波多一点的兵线， AD 位上经济已经差了2100了。对，对位有点离谱了，太夸张了。 EZ 正常你不领先也就算了，然后还落后这么多。嗯，是，刚才W 的野辅也在推塔的途中把 Hacker 的闪现给逼出来了。鳄鱼这个时间回家想要补个装备。嗯，万一对面想要拦截哦，但是没回去。但 Curse 这边 TP 已经上线了，已经打平牌了，我不要小龙给你。嗯，第四条龙剑，龙属性来讲的话我觉得不管怎么样水龙还是大于土龙的，看这盘刷啥吧。刷啥？好，土龙，土龙啊，土龙也还可以吧，对面这双 C 手比较长。是，不愧是站在 OMG 的角度去说。哎，这剑又中了沙皇，闪现一攻攻回来，再接恶运中摆应该是要秒了。哇，这个秒之前推过来了，能够靠近巨魔的位置，有危险啊。哇，这闪现一波爆没有闪现的 Hacker 这波能走吗？被反向一摆，但是危险有一点危险，想要去反手杀杀掉了。鳄鱼下来了之后，此时的战斗力非常强，想换两个血量很低，但是差一点点。Sora 也没了，这里救梦应该哦，一波打出一换四。Eric 这边有闪现，哎呦，这哇、这波配合，这波乌龙 ，W， 这是我配合了你的配合，双线操作拿下了团灭。就马老师预判到了 EZ 可能会移过去，是的，我预判了你想要预判的位置，懵了。但伤害确实太高了，说实话就是马老师意外了。但是 EZ 同时也意外了。EZ 确实紧张了吧，愣住了，这马老师去哪里了，去哪了，两个人都是老千层饼了呀。嗯，
那这波打完 OMG 真的不好接受了，现在经济上已经拉开了5000多，而且蓝色方 W 手握两条小龙，现在13分半的时间，镀层该吃的都已经吃的差不多了。没死没闪现落单，走不了了。这里人头分布，杀我拿下来。哎呦，艾康这把又是肥肥的呀，是，看看能不能当起来这个院长了。因为这一盘你想指望 EZ 的话是很难的，他现在发育太差了。是，这个发育的 EZ 这把是指望不住了。那你说红色方这个时候要怎么打，有机会打赢呢？沙皇继续拖过来，直接推五个那种，不拖不行，但是又很难。是，不拖不行，现在是必须拖了。沙皇两个半件的装备，怎么着也得等他两件套的时候。镀层经济情况 ，WG 吃了总共8层 ，OMG 是一层都没有吃到。镀层上的碾压，主要每一条线中路被抓崩了，然后上下路本来就是硬件上的优势，就是一件穿一件，快速这里，哎呦哎呦，差一点点，哇，这没死没闪，好像也走不太掉。前山惩戒减速拉过来了之后，风言袭挡控，但是没有挡掉，反身一推想要去推旧梦，旧梦推过来了之后直接被魔点重伤禁锢，沙皇拿下艾希的人头，还在继续追 ，Missing 应该也走不掉了，但是上路的奥恩同时也是殒命在了这里上野的手下。这打了一个终结，我们这波赚了一些啊！艾康这里确实，这个沙皇最近开团的画面越来越多了，这锤石死的有点多了。那经济上的差距还是没有拉开，中路的防御塔想要过来推一下，塞拉斯过来守塔，推到这个中路塔的话有点危险。这里但是后面万豪也是赶过来了，是叫 P 八百减速一下，先拉一手 Hacker 被留下了，要卖掉了。万豪过来了之后。小者利罗拉住，接下来收获人头，还好没被抱回去。是，这里悲伤如果抱住的话，猫咪可能就直接被秒了。是，猫咪就无了。现在这个局面，其实 OMG 如果要拖的话，他们其实是一直在打架的。嗯，但这几波打下来赚了呀！你抓我奥恩，我抓你下路双人组，很赚。这200一直在打反心态都，中路防御塔被反推掉。确实也找到机会了嘛，刚才，但整体的一个思路就是正面大团可以不接，小机会确实必须去尝试嘛，而且找的机会确实还不错，哎，毕竟你艾希在没有保护的情况之下很容易被开到。EZ 的装备补的怎么样了？现在有一个耀光，还行，但是距离自己的魔切成型了还有点时间，对。峡谷先锋，哦，少柳想法没有兵线啊，没有兵线强越有点不现实。是，马老师还有 TP 的，这波强越肯定不明智的。这个先锋团我们是想主动接的，两边所有人都要聚集到先锋附近了。卡卡这边被开，但有闪现的，不是那么慌。哦，后方有一个 TP 亮出来的是一个塞拉斯的提，这波直接过来的话，这要 P 800先减速，人堆里面 Curse 应该也走不掉了。投了一个羊，只剩下 Icon、Eric 以及一只猫，他们选择去开这个沙皇。嗯，沙皇被顶起来了之后，直接想将大招推开，但是没有推到 ，Morgan 直接将闪现躲了这个禁军之墙。这一波 OMG 感觉有点上头了，可以不接，就刚说没开在这里打的。对，而且刚才还有一个点就是悲伤。开到了 Hacker 的时候，我以为 Hacker 会闪现往右边越墙溜，但是没想到就是捏得太死了闪现。而散皇刚才其实有提到一点，他说现在大团战肯定是不打的，但是小机会还是要找一找，然后这局打了不大的，这个直接送回去。大机会正好是腿哥想看到的。这怎么咱们这儿成宫斗了？不太对呀、啊。开始斗心斗心勾心斗角了，怎么回事？这峡谷里放烟花呀？土龙清牌了，现在3条小龙，时间点还是比较早的，17分半，刷新就控，刷新就控。这第4条小龙刷新的时候，我们算一下时间，应该是20出头的样子。那个时间点 ，EZ 应该就还是没有艾希有用，因为这盘艾希太肥了。22分半吧，确实当时 EZ 刚刚成型吧。对，刚刚成型。但旧梦应该是直接无尽了。然后中路的沙皇的话，自己。2件套有可能能补出来，嗯，那还不一定，就还是有一波的机会。是，但好在下一波小龙刷新之前 ，EZ 应该能补出2件套的。嗯，那波 OMG 不接不行，不接不行，不接 W 听了不把土龙拿下来，
对，就很稳，就团战容错率会高很多。嗯、然后艾希这把法语很肥，有无尽之后，艾希这英雄伤害是蛮高的。控住了 Hacker 极远距离，这里有一个很长时间的控制，直接被万豪探杯官职爆了回来，走不了了。这样的话，大杯想选择想要去杀艾希，艾希直接被巨魔的柱顶了一下，卡在了一个死角，站在那里当靶子被打，直接打掉了。这一波反水还不错。塞拉斯三四零有点远，这边两个人在往回逃，追得上吗？只有闪现追，直接闪现下来，很堵你的后路。悲伤走不掉了，恶月没有闪现，但是反手想打，因为替身马已经绕到了后 面。是马老师赶过来，把 EZ 的一个位置逼退。后续这里悲伤想杀悲伤，战场被分割开了，成了两块，但是应该是想卖了。嗯 ，Morgan 这里有点危险，叫 E 拉开，后续叫闪现跟上，红怒再拖延一下时间。嗯。这也只能拖延一下时间了。EZ带着猫这种团战追击能力太强了。是啊，万豪和塞拉斯应该可以直接成功走掉了。EZ 已经完全起来了。嗯，这波打完 EZ， 感觉冰拳已经快了。嗯，而他现在刚才那一波还是没有两件套的。嗯。WE 不声不响给了波机会啊。这波有点着急吧？确实也没有想到 OMG 这里兄弟们都在附近。对的。而且艾希的双招是打掉了，结果艾希先手到了，随时闪现勾，但是勾的是一个开封江延袭的奥恩，直接反手撞，自己的血量是很低的，锤石已经先倒下了，艾瑞克还在且打且退，一技能之前被拉到了，走不掉了。绕后的一个 TP， Morgan 赶过来，能继续留人吗？好像有点远。家园卫士拉过来，速度很快，留不住。嗯，控制时间不足，而且后排跟不上，想直接逼大龙。哎，但是先锋之眼也招出来了，那直接推中二塔吧。这波不好逼大龙啊。嗯，克尔斯复活之后是有个 TP 的，先逼你的中塔。万豪再往后面走，是自己是有大招的。海克斯闪出来了之后，看一下爆谁。这个位置爆谁？想要去爆沙皇应该是，但是沙皇第一时间在人堆里面已经死了。反手去爆这只猫，猫应该回到了队友的身上，在一个比较安全的位置。哦，这两波遭遇战打完感觉，嗯 ，W 也是还是小赚一些吧。是，这一波是赚了一些。嗯，主要是下一条土龙也刷新了。这波打完最终的结果是 Icon 的闪现没了 ，Icon 包括 EZ 也没闪。下一波 OMG 双 C 没闪的话，这个土龙挺难接的。Icon 第一时间没有发现色体已经绕自己后了，反倒是自己上去主动开别人。悲伤，感觉这个色体。确实每一次就玩出了色戒的精髓，就绕后。这个海克斯闪现都是教学式的去找机会啊。主要他这一把起的节奏效率非常高，基本上每一波都是死人的。虽然中间有几波被对面包了屁股之后，自己后面是换人头方面亏的，但主动起节奏的每一波都是有人杀的。上校出来给了个八二开，嗯，没毛病，没毛病。这个局面打到现在为止，八二开不过分的。那这一波 MG 我觉得有机会的原因是因为现在艾希的那个无尽还没有做出来，差点啊。是有无尽的艾希跟没有无尽的艾希伤害是差非常多的。是，而且红色方是有比较硬的前排的，就理论上来说，如果 W 开的不是很好的情况下， OMG 拉开也有机会赢，对，有操作空间，对，有操作空间，但一定要拉开，拉不开就没了。艾希寒冰剑命中了巨魔，巨魔被拉回来了之后应该要说直接秒掉了，反手一只羊叫出去了之后，正面悲伤想要去留人，但是强手猎炉拉的不是特别好，锤石的死亡审判勾到了，勾到了奥恩，在前面秒掉之后，自炸双 C 也不太能输出了。嗯，没有拉开啊，确实开团手段太多了。哎，这波双 C 加辅助 ，OMG 可以去考虑把小龙给拿掉。确实啊，那这波其实换下来，他们可以拿一个中路的防御塔加上小龙，应该。嗯。毕竟这三个人，两个有闪现的都没有闪现，想要去大龙这里强行的打一波，有可能是送人头的行为。感觉 OMG 我觉得这一波的话可以接受一下吧。因为小龙拿到了嘛。对，毕竟小龙拿下来又推了中一塔，本来劣势就这么大的情况下还能再拖。买一手梦想大招刮过来，哎，差一点，真的差一点，锤石的锤石的大龙，对，真的差一点啊，惊险刺激啊。这要是刮到，感觉这把真有了。刚才是离翻盘最近的一步，就可惜了，差了几百的血量。翻盘的火种啊，差一点点精准度。九梦回家也是把无尽掏出来了。嗯，这一波开团，
现在优势方的艾希真的就是谁走脸，又是旧梦开道啊！旧梦这把的穿云箭感觉命中率真的挺高的，而且艾希接锤时有一点好的就是控制能力是拉满的。嗯，我直接反手拉过来了之后，让你没有地方可以闪的。OMG 在第一时间就损失了上野的情况下，还能拿掉这条小龙，已经是处理得很不错了。而且 Sora 这一盘他是没有选择做干锅的，他直接把圣杯给摸出来了。这不做干锅还是挺离谱的。对的，我前面还在想，现在得赶紧补了。不做干锅的话，确实其他兄弟一被开就会被控死。问题是现在补已经有点来不及了。是，而前面该丢的节奏丢光了都。对的。现在 W 啊、三线分推，艾康真的很危险，哦、差一点点，留下一形是拉了一下位置。嗯。过来打一波，过来守一守，但是上路没人守啊。马老师有 TP 的在上路带，看一下 OMG 分谁去守吧。不分的话上路没了呀。不分的话正面想要开团，奥恩在侧翼叫羊来了，还正面想打，但是有灯笼，太远了，扑了个空。米子处理的也很好。怎么说？上路开始进攻高地，啊、沙皇已经赶过来了，但是高地的防御塔血量很低。是的，稳了一手，没继续推。嗯。继续打一个牵制，大龙 buff 的话还有一分钟。红色方阵容缺乏爆发输出的阵容，有一个救赎，再加上一个王冠，真的打不了。嗯，就是你消耗一下，人家一个救赎把血抬上来了，然后你往后面想拉的时候，救赎直接旁边的王冠直接给你来一个移速的加持，就往后溜了，或者是直接往前追。对，容错率高了很多。是，陷入劣势的时候，红色方这个阵容就确实没法开了，守塔也非常非常的难。还好有一个沙皇，感觉还能守一守啊、但是也已经被推了很多了。而且你中下两路守，上路又放一个沙皇守，就是三线的防御塔，其实在每一波兵线进来的时候也都会受到一定的攻击。是，攒一下兵线，等三路线就同步一下，一起进塔下。最后一波兵的一个进攻了，看一下能不能把上路的高地塔给磨掉。艾希的箭射差一点点，又是被流沙鹰给躲了。哇，艾康这几波很惊险啊！是。每次都是射到直接减员了，每次都是贴着脸从旁边直接过去了，估计头发都被吹起来了。艾康这个身法可以，很飘逸。好，抹点中章想要去控，但是没有能够留到。嗯。那这波 W E 的大龙 buff 的攻势也结束了，也赚了足够多了吧？虽然没有上高地，但是把所有外塔和上路一塔，上路高地塔给推掉。而且这个时间段真的是老折磨了，对，男的女的折磨，这 O M G。你说你守线的时候要被推塔，然后线好不容易结束了，马上小龙刷新，小龙刷新了之后，龙魂团又必须过来守，这不守打到后面会更难打。AD 位上差了3900的一个经济，嗯，差了整整一个无尽还多的钱，嗯，这个局势的话，说实话还有一线生机的，就看那一线要让冷少的撒谎了，对，而且要看 W 这边推进，如果再墨迹一点的话。你这一线理论上来说 ，MP 拖到大后期有点机会。你这一线应该是 WE 还要去配合一点才可以。对，嗯，就配合一点，而且就推得很慢。是的，然后 C 位什么处在一个非常尴尬的位置。不过这最近这十分钟感觉不太行，要拖到三。悲伤，他又来了。哎，这波可以考虑开的。嗯。脚闪现赶紧拉开，想拉，但是位置有点太远了，自己被挂了一个虚弱，逼了一个闪现也够了。土龙马上刷新。半分钟的时间，先回家，回家补给一下状态。这波团对于 W 来讲是势在必得的。Sora 的一个干锅也做出来了，这一波的装备差太多了呀！这个干锅真的是大器晚成，是27分半了才做出来。这波状态，这个土龙魂我觉得要争一下，也不得已去争吧，我觉得不得已吧，因为他不争，后面更难打。嗯，龙魂这个盾还是。太好用了，相当于每个人加了一个大腰带的血量，是大腰带的护盾。要看蓝色方的一个先手，但是让后然后爆出来了，瞬秒 icon 死在人堆里之后，红色方应该是没有办法继续接了，只能往后面且打且逃。艾瑞克把黑客卖在人堆当中，自己想走，但是被马老师跟上来了之后留了一下，打掉一定的血量之后往后面去拉，没办法了，这个悲伤开得太好了，太完美了，这个土龙魂。哎，怎么说呢？放了和不放，基本上一个局面吧。好在现在大龙刷新还有40秒，是没有可以拖到 icon 跟 hacker 出来。哎，
这一线生机又被压缩了一线，又被压缩了一线，有压缩了半线，感觉线快断了。对，线快断了。但唯一的那半条线就是 ，Icon 身上还是有一个闪的。嗯。克斯这边被控到又被打断，拉了一下，艾瑞克被逼出一个净化，但是防御塔下虽然相当于多一个人，不过你防御塔没了。但这一波感觉不太好继续推了，艾康博州有个 TP 的，赚点是点，已经赚的比较多了，那这样回家补给一下。毕竟 W 这种大优势，他们稳着来其实是最恐怖的。是，嗯，不给机会嘛，确实，这把对于WE 来讲很关键。是，而且后期来讲确实有理论可能性。OMG 可以接，可以打，可以扳扳手腕。蓝 buff 也不想放，直接收掉了。嗯，鸠摩现在急需回家把绿茶给做出来。没问题，都回去补一下装备。绿茶摸出来，除了绿茶的话，他追击能力更强嘛，打前排。嗯。哇，这装备的艾希，感觉伤害已经爆炸了，挡不住了。是，好久没见这么肥的艾希了，而且是从头肥到尾。十五级，十五级，来大龙附近把 MG 的视野给排一下，要逼对面出来，就逼对面过来接团了。克斯等级的成长有点太慢了，他现在如果说等级再高一些的话，或许给队友的加持还强一点。哦，不过 Icon 这个装备也不太好动。OMG 现在只能尽可能拖延一下吧，视野确实很难做出去。海可没有闪的情况下 ，EZ 非常危险，交掉了自己探视野的技能大招。但河道上这个岩，看到艾希已经在猛射这个大龙了。是的，骑士马抽了一个克斯的大招，反手叫羊先逼你走，因为正面想打大龙，再一勾勾到的是海可，龙一个直接抓掉了。马老师的羊过了，这波要接团，抱进来。但是没有拉到沙皇，这一推推的还可以，自己是一个安全的位置，但是要交闪现往后面去拉。我这一手区域轰拳打出了非常非常高额的伤害，我可交出一个金身，直接交 TP 包后面，不想让你走，一个也不想让你走。TP 绕后了，艾希火力全开，疯狂点射，只剩一个 Sora， 最后这个猫也没有办法，交掉人头之后完成一波 Ace， 蓝四方可以中路过去一波掉比赛 ，Ace 掉。这一波 W 的节奏拉得太快了，是 OMG 爆团过来的时候，龙已经被 W 给打完了。嗯，正面带着兵线可以直接过来一波了，31分钟，这场真的 W 是在大优势的情况之下，可能前期有一些来来回回，但是后面就是稳中求胜，每一波都以最稳的方式赢下来，然后直到最后一波 ACE 之后推掉基地。是 ，W 也是扳回一城。是。而且最决胜区感觉这个色体好像放不出来了，这色体也太猛，看一下怎么考虑吧。嗯，这色体和前面放出来节节的盲僧一个味道。但 OMG 前两把都是选择搬的马老师英雄池，就加里奥卡尔玛加一个卡牌，没有班位可以腾出来给色体了。是，但其实鳄鱼和色体这两个点对于 W 来说也同样重要。是，就他们就。色体这个英雄嘛 ，Missing 玩得很好，然后悲伤也玩得很好。Missing 的色体这赛季，夏季的话三场是100%的胜率，就没输过。嗯。然后放出来这个点之后，我们确实看到了的恐怖之处，有点吓人。这场的话，其实 OMG 这个阵容来说的话，虽然很拖，然后不太贴合我们这个赛区的节奏，但是他这个阵容真的是前期没出事的话，中期打团感觉很好打。但是现在的阵容，尤其我们在整个的夏季赛里面，大家的。或者说每个教练组吧，对于自己的阵容来说，一定要有一路特别强势的线来保证前期的节奏，或者说围着他打，有可能是下路线，但下路线居多嘛，然后有可能是上路线。但是我们刚才看到的是 OMG 没有选择一路强势线，一路都没有的时候，就导致他三线前期被压着打，然后整个野区里面蓝色方的打野是如入无人之境的，就可以肆无忌惮的跟你开，我乱开也可以，围着你下路就越你的塔，让你没有办法发育。还是一级的时候出意外了，对，还是下路这个优势太大了一点。就背上来下半区可以随便玩，本身 EZ 猫咪我们也看了很多了嘛，其实只要不被越塔的情况下很难，不被越塔都能接受，对，都能接受。而且很难出击杀的二打二，而且他那个猫还是最后 counterway 选出来的。嗯，但是经验不够吧，只能说 Missing 确实一级摆到了猫咪，只要是摆到猫咪一级基本上都是很难死，就猫咪那 W 被打摆断了嘛。是，
然后想要重新上车的话有 CD。 猫它被摆断的时候只要是 AD 跟上输出，那个猫咪是走不了的。正好这 AD 还是个艾希，有减速的。对，来看一下赛后数据，31分21秒结束的比赛，整一场的经济曲线完全是蓝色方的经济领先，而且小龙控制方面做得也非常的得当。在输出点位上面，我们又是看到了红色方的 EZ 打出全场最高的伤害，但剩下的 C 位可能相较于蓝色方来讲的话，就没有每一波打的有效输出那么多了。是 EZ 这熊伤害两把都是最高，但是你会发现就选出来不好赢。对 EZ 这个英雄确实太好打伤害了，一般情况下都是最高的。是的，但是很多时候都是不是致命伤，对，就是无效伤害，可能打上去了之后 QA 你前排这种。嗯，再加上这一盘蓝色方的阵容又是那种就是冲击能力特别强的，我不跟你拉打，不跟你做拉扯，你就没办法，我直接开上去，你少一个人，那 EZ 破口破口，就算他活下来了能去打伤害，但是后续的伤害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是，感觉这两盘打完下路的主动权尤为关键啊。对，所以说下一把寒冰 W 会不会选择送上班位呢？蛮有可能的啊，或者他也选那种特别强势的线，直接摆到，当时摆到的时候我就感觉不可能有，除非 W 不想杀。就猫咪其实最后一瞬间 W 好了，但是平已经射出去了，对，差一点。然后就这里修梦感觉几发的神剑也是很到位的，下路起节奏了之后它的功能性会辐射到中路，是，然后导致本来中路没什么事情，然后一波下来了之后中路也遭重。中期的有一个最大转折点，就是好像第二条先锋吧， OMG 在没有等 EZ 成型了之后想接，嗯，哦，就是这一波正面打完之后 EZ 这边也死，然后一波打了波一换五，经济瞬间拉开很大。然后来看中期找到几波节奏，这波又是拿到了终结前，是，但是经济一直在7000左右一直打不过来，这一波，哦，就是这一波不敢打，就是这一波就有一点，这波可以选择不打，然后闪现可以往右闪之后溜了，但是感觉整体都没有想得太清楚。而且下来的时候正好偷了一个羊的大招，再把你沙皇给留住，嗯，摩根闪现躲大，哦，这不也是开到了，如果没开到的话估计就打不起来了。对，但是 OMG 这边双人组机身来得更快，而且这个位置救梦很难操作，这个位置太尴尬了，他是被一个柱子卡在这儿，是确实想去打输出的时候正好在墙后面有 EZ 和猫咪嘛，嗯，闪现勾墙留人，他这个时间点蓝色方就是我看到你有人直接开。对，艾希一发剑过去了之后，万豪跟技能锤石跟技能正愁没架打，嗯，你看就是看到人就开，看到人就开，只要自己家的人够的话必赢的团战。猫咪干锅不出的后果，这要是出干锅直接给巨魔一解，加速开溜了，可能是有点死板吧，如果说他前面不着急去把圣杯给做出来的话，直接先做一个干锅可以规避很多波的团战，这就这波背过来之后就已经结束比赛了。可以看到 OMG 这个阵容既是 W 优势这么大，有土龙魂还有一战之力，但确实这个阵容沙皇发育到后期也厉害，然后 EZ 也是在他的强势期嘛，啊，来到了我们打赏军选手人气日榜的时间。人气对抗方面，蓝色方最高的点是上路的 Morgan 54.9%，红色方的话是中路的 Icon 63.6%，不相上下。本场的粉丝贡献榜的 Top 5三位选手分别是 Icon、旧梦以及悲伤。这一场打完了之后也是把比分给拉平了，下一场是两边的一个决胜局。反复强调就是 W 这一胜是很重要的，因为他们如果拿到这个 BO3 的胜利的话就手捏一张门票，我进季后赛了。是，如果输了的话就只能看别的队脸色了，就很被动了。对的，来看一下旧梦吧，好的 MVP悲伤，悲伤，悲伤也可以啊，五次来 VP 开团确实都开得很好，嗯，下路确实打出了优势，但是基本上我们看每一波团战打到后期的时候，艾希正面先手、侧面和后面的先手全都是悲伤来的，尤其是越往后的话悲伤的开团越关键嘛，嗯，
包括最后一波打完大龙那波开对面就三个人，对的，就在你沙皇最重要的时候，他是一波直接把沙皇抱回来秒杀掉，那个位置也是直接解决掉了对方最为关键最为恐怖的人物，应该说是立了大功吧。这场拿到 MVP 是没有什么问题，毕竟这一场蓝色方的几个点应该说发挥的都特别的优秀。嗯嗯，没有说从对线开始感觉就一直顺风顺水打下去了。对的，后面感觉 OMG 我觉得他们想打的话贯彻前期的就是前中期防守的速度没问题，但是真的不能出事。第一盘其实阵容也是那样的，但反而感觉对线处理也蛮好的。对的，那第二把最后一手其实要么选个塔姆这种、不太能出事的，要么选个就是能防守的，就要稳就稳到底的这种，要稳就稳到底是吧？没错。那这一场的话打完了之后，确实决胜局也非常非常的关键。我们接下来的时间稍微的休息一下，下一场 OMG 是在主动选边的时候选择了一个蓝色方，我们等会儿再见，马上就是今天的最后一局比赛。Thank you.